嘉华在这里跟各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观众朋友们呢问声好。首先呢，我也是非常感谢刚才主持人呢对我的一番介绍那么大家晚上好哈，我是呢第8届炒股大赛冠军嘉华对吧？今天呢，我也是受到主办方的一个邀请，对吧？他邀请我来到这个大型的股民公开课程当中为大家开设一个蛇口游资大讲堂的一个栏目。那么呢我作为嘉华，作为一个主讲嘉宾，对吧？来到这里呢主要是跟大家分享3个要点，对吧？那么首当其冲也是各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呢非常期待的一个，就是在咱们2018年旧历年过后呢，我会给大家分享一只，对吧？明天布局呢即可以获利目标呢达到30%的一个个股，对吧？这个个股的代码到底是什么，对吧？大家呢也先不要着急对吧？稍后呢大家准备好自己的一个纸和笔，这个获利目标为30%在明天2月28号即可以挂单进场进行布局的一个个股呢，我会把它的代码以及名称都会详细的分享给每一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粉丝们，对吧？那么以及呢会给大家带来一些我嘉华非常擅长使用的一些经典战法，对吧？乾坤双线的一个经典战法，以及呢一阳指选股法，对吧？这都是我非常擅长的2个战法，也都会免费的在这个大讲堂当中呢会免费的教给大家，对吧？那么呢以及这个价值100万的选股器对吧？那么呢，我相信今天花了这几分钟听我这个蛇口游资大讲堂这一节重要课程的观众朋友们呢，你对股票的认识呢可能会从此改变，对吧？因为呢你会觉得涨停板是非常容易获得的一个获利目标达到30%的一个个股呢，也是唾手可得，对吧？那么以及第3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呢，也就是咱们的一个千人坐庄操盘金牛，对吧？咱们呢集合散户的力量去进行坐庄操盘的一个金牛6号已经拉开了帷幕。那么呢我们会在接下来呢会宣布一只内幕股，对吧？也是供咱们千人坐庄操盘金牛的各位股友们，它的一个获利目标呢是达到50%到80%，对吧？咱们集合散户的力量一起去建仓，对吧？那么呢也欢迎大家呢邀请身边的各位好友，对吧？邀请身边的各位好友一起来参加这次千人坐庄操盘的一个盛宴对吧？这里呢也是我的一个联系方式那么呢咱们首先回到这个大家非常期待的一个获利目标30%以上的个股，对吧？首先大家看一看我们之前的一个2月金牛计划当中对吧？也就是之前呢一直有关注这个蛇口游资大讲堂的股友们，他呢之前跟随着嘉华去进行布局的2月金牛计划的2个个股，对吧？这2个个股的一个战况大家300166东方国信，对吧？东方国信。那么对于这只个股呢因为呢熟悉我的朋友也是知道我不喜欢看太多的线，我崇尚大道至简，对吧？所以呢我们先进行一个调整是使用了5日10日2条双线，对吧？也就是乾坤双线。那么这只个股呢，我是在它的一个2月7号的时候进行给大家进行一个布局的，对吧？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个股
它在长时间的一个箱体震荡筑底之后呢，它的一个下跌位置，对吧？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一个下跌位置呢是目前近期的一个最低位，对吧？是目前近期的一个最低位，对吧？大家可以看到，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它已经进行一个跌无可跌的一个状态下，对吧？那么呢，咱们抄底完交还了就对这个股票进行了抄底，在2月7号低位开始反弹的时候呢，进行一个布局这个东方国信，它目前的一个盈利目标呢对吧？目前一个建仓的获利呢，目标是50%，那么它的一个止盈点位呢我觉得对吧？咱们呢一个股票获利50%，对吧？也差不多可以在17块左右的时候，在它上方的一个压力位的时候，17块左右的时候就可以进行一个止盈对吧？那么以及另外一个个股002229宏博股份，那么这只股票它的状况又是如何呢？朋友们，宏博股份宏博股份呢是嘉华对吧？在2月13号也是给大讲堂的朋友们呢的一个大福利，对吧？它的一个获利目标呢目前是30%，对吧？那么呢这只股票，对吧？那为什么会选到这只股票呢？对吧？这只股票000229，同样的它跟咱们上一只布局的股票呢如出一辙，对吧？它呢在低位的时候，在最低位的时候呢，已经下跌到一个近乎跌无可跌，开始反弹高开高走的一个迹象的时候呢当时嘉华对吧？朋友们就让大家带领大家进行了一个布局，对吧？它一个目前的一个获利呢也是进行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抄底，对吧？进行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抄底对吧？那么呢对于这只股票它的一个后续的一个操作建议它的一个后续要怎么操作呢？大家呢可以持续的关注我的动态如果大家呢有类似的一个抄底的个股呢，也可以跟我进行一个分享，对吧？这里呢有我的一个联系方式，大家呢可以把手机暂停了或者电脑暂停了，进行扫一扫添加我的一个联系方式，对吧？那么呢可能股友们呢想跟我进行一个交流，对吧？你发现了一个好的抄底的一个个股，对吧？也可以跟我进行交流。那么呢我呢对于这只股票的一个后续的一个动态一个操作建议呢，也可以跟我联系，对吧？咱们嘉华呢信佛也信善，相信呢做善事是人心快乐的一个根本，对吧？那么呢我做不到大善，我就做小善，对吧？我呢是无偿的免费的跟各位股友结交朋友，对吧？把我懂的一个知识免费的无偿的分享给大家，大家呢对吧？咱们做股票对吧？以股会友以聚天下财，对吧？那么呢多余的话我就不多说有想跟我进行联系的朋友呢可以添加一下我的一个联系方式，对吧？把手机或者电脑暂停了扫一扫，对吧？这个呢也是有我的一个联系方式。那么呢也是各位大讲堂朋友们呢对吧？万分期待的一个时刻了嘉华快点告诉我这只明天布局获利30%的一个个股，对吧？是什么呢那么大家拿好纸和笔，记好这只个股的一个代码，对吧？它就是600588，这个用友网络这只个股。那么呢对于这只个股
在明天2月28号早上集合竞价即可以挂单进场，建议大家使用3成仓位去进行把握的一个目标获利30%的一个个股，对吧？就是600588。那么对吧？这是个股。首先我们来分析一下，对吧？600588拥有，它呢也是非常符合咱们的一个一阳指的一个技术形态，对吧？同时呢它呢也是咱们运用了这个乾坤双线的一个技法，对吧？把握的一个最佳的一个买点，对吧？现在呢是还可以继续的一个持有，它的一个后续的一个操作建议呢，我也会在我的一个动态上面呢给大家进行分享。我今天呢来到这里对吧？不仅准备了我的一个呕心沥血的一个乾坤双线经典抓妖绝技，以及咱们的全球第一选股器，以及处理乾坤的一个指标，还有一阳指选股法等等，都是我用于抄底的一个法宝，对吧？那么呢，如果你对这些法宝感兴趣，对吧？还有想参加这个千人坐庄操盘军流的朋友们呢，都可以跟嘉华交个朋友进行联系，对吧？把手机电脑暂停一下拿出手机进行扫一扫这个二维码，对吧？那就可以与我进行一个添加，咱们交个朋友，对吧？那么呢说回到这只600588拥有股份，它的一个具体的一个选择的一个思路是什么呢？下面呢就是一个真正的一个干货的嘉华在这里跟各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观众朋友们呢问声好。首先呢，我也是非常感谢刚才主持人呢对我的一番介绍那么大家晚上好我是呢第8届炒股大赛冠军嘉华对吧？今天呢我也是受到主办方的一个邀请，对吧？他邀请我来到这个大型的股民公开课程当中为大家开设一个蛇口游资大讲堂的一个栏目。那么呢我作为嘉华，作为一个主讲嘉宾，对吧？来到这里呢主要是跟大家分享3个要点，对吧？那么首当其冲也是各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呢非常期待的一个，就是在咱们2018年旧历年过后呢，我会给大家分享一只，对吧？明天布局呢即可以获利目标呢达到30%的一个个股，对吧？这个个股的代码到底是什么，对吧？大家呢也先不要着急对吧？稍后呢大家准备好自己的一个纸和笔，这个获利目标为30%在明天2月28号即可以挂单进场进行布局的一个个股呢，我会把它的代码以及名称都会详细的分享给每一位蛇口游资大讲堂的粉丝们，对吧？那么以及呢会给大家带来一些我嘉华非常擅长使用的一些经典战法，对吧？乾坤双线的一个经典战法，以及呢一阳指选股法，对吧？这都是我非常擅长的2个战法，也都会免费的在这个大讲堂当中呢会免费的教给大家，对吧？那么呢以及这个价值100万的选股器对吧？那么呢我相信今天花了这几分钟听我这个蛇口游资大讲堂这一节重要课程的观众朋友们呢，你对股票的认识呢可能会从此改变，对吧？因为呢你会觉得涨停板是非常容易获得的一个获利目标达到30%的一个个股呢，也是唾手可得，对吧？那么以及第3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呢，也就是咱们的一个千人坐庄操盘金牛，
对吧？咱们呢集合散户的力量去进行坐庄操盘的一个金牛6号已经拉开了帷幕。那么呢，我们会在接下来呢会宣布一只内幕股，对吧？也是供咱们千人坐庄操盘金牛的各位股友们，它的一个获利目标呢是达到50%到80%，对吧？咱们集合散户的力量一起去建仓，对吧？那么呢也欢迎大家呢邀请身边的各位好友，对吧？邀请身边的各位好友一起来参加这次千人坐庄操盘的一个盛宴对吧？这里呢也是我的一个联系方式那么呢，咱们首先回到这个大家非常期待的一个获利目标30%以上的个股，对吧？首先大家看一看我们之前的一个2月金牛计划当中对吧？也就是之前呢一直有关注这个蛇口游资大讲堂的股友们，他呢之前跟随着嘉华去进行布局的2月金牛计划的2个个股，对吧？这2个个股的一个战况大家300166东方国信，对吧？东方国信。那么对于这只个股呢因为呢熟悉我的朋友也是知道我不喜欢看太多的线，我崇尚大道至简，对吧？所以呢我们先进行一个调整是使用了5日、10日2条双线，对吧？也就是乾坤双线。那么这只个股呢，我是在它的一个2月7号的时候进行给大家进行一个布局的，对吧？那么大家